大家好，我是薛妈 YouTube 黄金3小时，如果是我的铁粉，请给我一个 like 和分享。第一次看我的视频，请您静悄悄的给我一个 like， 在这里真心的感谢您。新冠阳康甲流康复之后，大家才发现原来肺部是如此的脆弱，肺是我们人体的第一道防线，对其他脏腑有覆盖保护的作用。这也是提醒我们要好好的养肺了。春天主生发，这也就意味着肺主生发，阳气在这个季节会特别容易散发，也就容易导致很多人肺热。春季也是阳气上升，大地回暖，是一年中养生的黄金季节，保护好我们的肺，能为一年的健康打下牢固的基础。中医认为肺居膈上，上通于喉，开窍于鼻，在体和脾，其华在毛，和大肠相表里。也就是说，肺与鼻、喉、皮毛、大肠密切相关。如果肺部的疾病这个导火索被点燃，脑梗、脑出血、心梗、心衰、冠心病、呼吸道疾病、肠道疾病等都有可能出现。这个季节放任咽喉的不适也很容易引发肺部的问题，所以一定要早发现早呵护。毕竟肺为胶状，温邪上受，首先犯肺。一提到润肺，大家都会想到熬一碗冰糖雪梨吃一下就好，可是雪梨是一个凉性的东西，对于脾胃虚弱的人反而不好。还有身上有湿气的人群，越湿润气越焦灼难化。但是国医大师金老90多岁的年纪却依旧身体健康，咳喘的现象很少，这是和他经常吃这一款食疗方息息相关。今天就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大家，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朵银耳，用水泡发。银耳性平味甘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、多糖、膳食纤维、维生素、钙、磷等多种成分，具有补气血、滋阴润肺、美容养颜、缓解疲劳、生津养胃等功效。除此之外，适量吃银耳可以增强免疫力功能，还可以提高肝脏解毒能力，能在一定程度上起到保护肝脏的作用。泡发好的雪耳，我们用剪刀把这个根部剪掉。雪耳的功效一，可以养肝护肝。银耳含有丰富的氨基酸和维生素，可以清理体内淤积的毒素，促进毒素的排出，提高肝脏的解毒能力，起到养肝护肝的作用。第二，可以滋阴润肺。银耳有丰富的蛋白质、维生素和多糖，可以清肺化痰、补肺气。经常咳嗽的人群可以适当的多吃一些银耳来滋养肺部。第三，美容养颜。银耳中有一种天然植物性状的胶质，有助于维护皮肤细胞正常的机能，滋养皮肤。适当多吃一些银耳是可以让皮肤变得光滑更细腻。第四，生津养胃。用银耳还有枸杞、冰糖熬成汤来喝，可以起到生津养胃的作用。银耳汤中含有丰富的植物多糖，不仅能滋养脾胃，还含有丰富的水分，可以起到止渴的作用。第五，可以增强人体免疫力。银耳中的营养物质十分丰富，适当的吃银耳可以增强体质，增强人体对病毒的抵御能力，从而提高人体的免疫力。泡发好的银耳清洗干净，洗干净的银耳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莲子。莲子是植物莲成熟后的种子，从古时候开始便作为一种中药，它具有清热降火、安神镇定、养胃健胃之功效。此外，莲子味甘性平，食用方便。莲子的功效作用一，可以降低血压。莲子中含有一种叫做莲心碱的结晶物质，这种物质能够暂时性降低人体内的血压，改变成季铵盐之后，就可以高效持久的降低人体内的血压。第二，可以滋补身体。莲子是一种珍贵的滋补品，含有丰富的营养物质，有很高的营养价值，
其中蛋白质含量丰富，并且莲子中还含有棉子糖这种物质。棉子糖能够滋补身体，对于年老体虚、病后、产后等等身体虚弱的人而言，可以适当的食用莲子滋补身体。第三，可以强健心脏。莲子中含有多种生物碱，而这一些生物碱有着很好的强健心脏的作用，对于心律不齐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四，可以清热降火。莲子能够帮助清热降火，特别是对于心火旺盛的人来说，吃莲子能够有效降心火，清晰安神。另外，对于因为上火引起的口舌生疮，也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清洗干净的莲子，先用水浸泡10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适量的枸杞汁。现代研究表明，枸杞汁有降低血糖、抗脂肪肝的作用，并能抗动脉中药硬化。另外，枸杞汁亦为扶正固本、生津补髓、滋阴补肾、益气安神、强身健体、延缓衰老之良药。对于慢性肝炎、中心性视网膜炎、视神经萎缩等疗效显著，对抗肿瘤、保肝、降压以及老年人的器官衰退、老化疾病都有很强的改善作用。枸杞汁还自古就是滋补养人的上品，还有延缓衰老、抗老的功效，所以又名雀老子。枸杞中的维生素 C 含量比橙子高，贝塔胡萝卜素含量比胡萝卜高，铁含量比牛排还高。对于女性而言，经常吃枸杞汁还可以起到美白养颜的功效。枸杞汁全身都是宝，枸杞汁还可以补虚生肌，用来入药或者泡酒、泡茶、炖汤都可以经常饮用，便可强身健体。枸杞汁清洗干净，控水拉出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莲子和雪耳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1个小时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煮制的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清洗干净的枸杞汁，还有一点红枣丁，加入进去之后再煮2分钟。2分钟之后，这一个雪耳莲子糖水就煮好了，然后把它装入碗里，我们就可以慢慢享用。银耳的主要药理成分是多糖，一种重要的生物活性物质，可以增强免疫力，而且银耳富含膳食纤维，有助于通便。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银耳就是最便宜的补品，常见的咳嗽、便秘都可以吃一点银耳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